花莲县文化局美术馆展览的签名簿被写上了不雅的字语，旁边一幅书法作品也被涂鸦。状况一发生，让文化局是相当的震惊。经过调查，原来是一名幼童所为，家长带着小朋友到派出所报到，并且和艺术家和解。文化局也表示会加强志工在现场巡视的工作，同时也呼吁民众要有公德心。这起事件发生在7月15号，当天美术馆参观人数很多，展览厅志工第一时间没有发现，是后面参观的小朋友发现签名簿被写了不雅字眼，事后也发现签名簿旁边的一幅王鼎之老师的书法作品也遭到涂鸦。昨天是有看到朋友 po， 就是有看到在场的民众，不知道是谁，应该是小朋友吧，就在那个书法的字画有用签字笔画画打个勾这样，还有在签到簿上写个不雅的字句，这样觉得我好像接触这个艺文界来那么多年，好像没有碰过这种事情。哎，我觉得在我们作者的身份来讲，看到还是会很难过，因为怎么会有这种事情？因为我觉得还是家长在教育这部分还是要加强，不能太宠小孩。担心是恶意的行为，文化局赶紧报案，建事人员也到场收证调查。结果17号下午，有一位家长带着小朋友到派出所报到，他说这是自己家里的孩子做的，目前已经和艺术家在和解当中。虽然这次是个恶作剧，不过文化局也表示会加强志工在展览现场的巡视，同时也呼吁民众要有公德心，尊重所有艺术家的创作心血。记者会欢迎报道。